养鱼有6戒，戒掉这几项，你离成为养鱼高手就不远了。1. 戒完了命的整过滤，这世上就没有完美的过滤系统，不要追求完美，配置合理就行。2. 戒过量喂食，我们总是希望鱼快些长大，不自觉的就爱喂多，但要知道，鱼通常不是饿死的，而是喂死的。3. 戒盲目下药，无论什么病症都要对症下药，观赏鱼通常都是被鱼友乱下药，要死的，而不是病死的。4. 戒不做隔离，如果缸内有病鱼或者有新买的鱼，一定要做隔离。5. 戒贪得无厌，别总不停的买鱼，不停的买，只会让你的钱和鱼都打了水漂。6. 戒懒养鱼，有一种运动要常做，那就是换水，如果懒得换水，你还是别养鱼了。精心照顾水，就是精心照顾鱼。养鱼从新手到高手，总是要走很多弯路，遇到问题不要慌，多观察，少折腾。爱养鱼，点赞加关注，养鱼不迷路。